昨天睡得好吗？先问你一个简单的问题，如果你昨天晚上没有睡好觉，第二天早上你会怎么做？是选择早上补个好觉，还是坚持着按正常时间起床？如果时间允许，相信大部分人都会选择早上补个好觉。但其实，如果是为了我们能长久拥有更好的睡眠，这不是一个明智的选项。对我们睡眠帮助最好的选项是第二个，也就是坚持按正常时间起床。我们常听人说，昨晚我又失眠了。睡眠问题很常见，想睡个好觉为什么这么难呢？这是因为我们有些方面没有做对。有太多人都陷入了一种恶性循环，为了解决睡眠问题做了很多行动，比如早早就躺在床上酝酿睡意，觉得自己没睡饱就在周末补觉睡到大中午。这些都不是正确的做法，他们不仅不能解决问题，还会让睡眠问题维持下去，不仅不会睡得好，甚至还会让睡眠质量变得更差。大多数人并不知道自己为什么睡不好，所以治疗慢性失眠的首选方法并不是安眠药，而是行为习惯的改变，也就是认知行为治疗。想要睡个好觉，是需要满足一些条件的，需要我们做好3项内容，它们就是睡眠公式。欢迎来到天天读书会，这期我们分享的书是《睡眠公式》，作者余周伟。作者是一名神经内科医生，在医院有多年的睡眠门诊经验。通过多年的临床经验以及诊断众多睡眠问题的案例，他在书中提出了这样一个公式：好的睡眠等于动力加节律减阻力。接下来我们会就这3个决定睡眠质量的因素进行详细解释，并给出这背后的科学依据以及人们对睡眠的常见误区。如果你彻底领会并执行了这个睡眠公式，拥有一个好睡眠就会是一件很轻松的事。睡个好觉的3个决定因素。刚才我们说了，好的睡眠等于动力加节律减阻力。这个公式的右边的3项就是决定一个人能否睡好觉的关键因素。我们先来看第一个关键因素，动力，它指的是睡眠驱动力。我们可以把它简单理解成困意，它能把人放倒，让人进入睡眠状态。如果把进入睡眠比喻成坐滑梯，那么睡眠驱动力就相当于我们在滑梯顶端时把自己推下去的力量。很明显，睡眠驱动力越大，人就越容易进入睡眠。那么怎样才能获得足够多的驱动力？有个很简单但非常有效的方法，那就是保持足够长的清醒时间。也就是说，你白天清醒的时间越长，晚上的睡眠驱动力就越强，就更容易入睡。这是为什么呢？这背后涉及一个叫腺苷的物质。从早上起床刷牙开始，我们的大脑会在清醒的时间里逐渐累积腺苷，累积到一定程度就容易犯困。当你进入睡眠后，大脑就开始清理腺苷，腺苷会逐渐消失，这让人在睡醒后感到充满活力。说到这里，问你一个问题，你知道咖啡为什么能提神吗？这其实也跟腺苷有关。咖啡之所以能提神，是因为咖啡因可以临时阻断腺苷的作用，让腺苷暂时发挥不出作用。所以如果你晚上不容易睡着，白天就不要喝咖啡和茶饮料了。另外，如果你白天睡得太多，那白天清醒的时间就会相对较少，这会让大脑产生不了充足的腺苷，同时白天的睡眠还会提前消耗掉一部分腺苷，那晚上很难入睡就是自然而然会发生的事情了。因此，如果你特别容易失眠，或者最近晚上都睡不好，那可以先尝试取消白天的午睡。如果因为下午有特殊工作，一定要睡觉恢复精力，最好只休息10到20分钟，也不需要睡着，闭目养神一会儿就好。如果你白天大脑累积的腺苷已经够多了，也就是你的睡眠驱动力已经足够了，但晚上还是睡不着，那你可以看看睡眠公式里的第2个关键因素，节律。节律是指昼夜节律，也就是我们的生物钟。
它相当于你体内的一个身体活动时刻表，让你在合适的时间做合适的事。比如，该睡觉的时候能睡着，该工作的时候能保持清醒。正常情况下，这个时刻表会和外界的光线信号保持一致，也就是日出而作，日落而息。光线是影响昼夜节律的所有因素中最强的一个。如果昼夜节律乱了，作息时间不规律，那睡眠就容易出现问题。在这方面，我们举一个最极端的例子，倒时差。一般来说，当人跨越2个或以上的时区时，就会发生时差障碍。时差障碍最明显的症状是白天困倦疲惫，很难集中注意力，晚上又出现入睡困难或早醒。此外，有些人还容易出现情绪问题，比如容易愤怒、情绪低落等等。还有少部分人会出现消化道问题，包括便秘或腹泻。所以，如果一个人刚到一个新时区出现类似的症状，那很可能就是时差障碍。人为什么会出现时差障碍呢？简单的解释是，我们身体的昼夜节律还停留在原来的状态，没来得及和新地方的时间同步。这个时候，我们身体的昼夜节律会按原时区执行，它会驱使我们按原来时区的时间去睡觉，即使外面还是艳阳高照。怎么应对时差障碍呢？或者说，我们如何调整自己的生物钟呢？如果你经常出国，可能已经有经验了。没错，那就是白天多到户外接受太阳光线，日间接受自然光线，已经被证明是最重要、最有效的调整自己生物钟的方法。如果想效果更好，除了白天晒太阳之外，最好再加上一个动作，晚上要避光。如果晚上一直暴露在光线中，就会抑制我们体内释放一种物质褪黑素，它的作用是帮助我们入睡和维持睡眠。光线会抑制褪黑素释放，这会向后推迟一个人的睡眠节律，也就是让人更倾向于晚睡晚起。我们的体内会合成褪黑素，现在市面上也有很多人工合成的褪黑素保健品，它们在分子结构上和体内的一样，也能起到调整昼夜节律的作用。研究发现，在调整自己的生物钟方面，把日间光照和褪黑素都用上，效果要比只用一种更好。关于节律，也就是生物钟方面，我们还要说一下常见的看手机的问题。在睡眠医学里，有一条非常重要的军规，避免在睡前长时间使用发光屏幕。这个有些人可能知道，但还没有意识到它的重要性。从科学角度上看，睡前玩手机对睡眠的影响会超出想象。入夜以后，大脑里的松果体会分泌褪黑素，帮助我们入睡。然而，光线会影响褪黑素的分泌，尤其是波长在446至477纳米内的光线，它对褪黑激素分泌的抑制作用最强。而手机、电脑屏幕发出的蓝光波长恰恰在400至495纳米这个范围内，所以会对褪黑素分泌有很强的抑制作用。还有研究发现，睡前阅读有发光装置的电子书会让人降低睡前的困倦感，要花更长时间才能入睡，第二天也会更加的困倦。所以，基于现有的科学证据，建议大家在睡前2到3小时尽量远离手机和电脑，避免暴露在蓝光下。如果因为工作不得不使用电子产品，也至少要在睡前半小时远离屏幕。对绝大多数人来说，有了睡眠驱动力，再加上正常工作的昼夜节律，就已经可以睡个好觉了。要是还睡不好，就可以再想想睡眠公式里的第3个因素——阻力。如果把睡眠驱动力，也就是线杆，比作我们在滑梯顶端推自己滑下去的力量，那么睡眠阻力就相当于滑梯上面的各种障碍物。这个类比还有另外一层含义，很多时候，当我们解决了睡觉本身的驱动力和节律之后，我们只需要找到并解决睡眠阻力就可以。为了方便记忆，
我们把常见的睡眠阻力归纳成了6个字，分别是静、行、身、心、药、睡。静是指不好的睡眠环境，包括声音、光线、温度和湿度等。行是指错误的睡眠行为，有些行为你以前以为是对的，其实刚好相反。比如担心睡不够就过早的上床，睡不着就在床上刷手机等等。身是指身体变化，包括生理变化和疾病，任何疾病带来的不适都会影响睡眠。比如很多女性睡不好是因为缺铁性贫血，只要把铁补上去，把贫血纠正了，睡眠和精力自然就好了。心是指情绪压力或精神疾病，比如最常见的焦虑和抑郁。药是指影响睡眠的药物，老年人疾病多，常常会吃很多药，有些药物和保健品是会干扰睡眠的。睡是指特殊的睡眠障碍，比如严重打鼾伴有的睡眠呼吸暂停，以及慢性失眠都是特殊的睡眠障碍。请注意，这里说的慢性失眠是一种独立的疾病，具体情况我们在后面治疗慢性失眠的部分会详细解读。这6个睡眠阻力就像6把锁，锁住了我们的睡眠之门。你需要找出这些阻碍我们推开睡眠之门的锁。如果门上只有1把锁，那只需要1把钥匙。比如在睡眠环境方面，你常常被清晨的阳光唤醒，那么换一个遮光窗帘就可以了。如果门上有3把锁，那就需要3把钥匙，需要多种手段来协同解决问题。知道了睡眠公式以及什么是睡眠的驱动力、节律和阻力，普通人怎样在实际中提升睡眠质量呢？为了方便大家的理解和记忆，我们按照一天的作息时间编了一个顺口溜：早上固定时间起，拉开窗帘见晨曦；早餐营养顾节律，避免久坐多起立；午间打盹止小眯，下午咖啡奶茶远离；下班健身或瑜伽，睡前手机换书籍。对于大多数人来说，按照这个顺口溜做，轻松睡个好觉是没有问题的。大多数人只是偶尔被失眠困扰，但还有不少人患有慢性失眠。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治疗慢性失眠的办法。跟很多人想的不一样，治疗慢性失眠的首选方法不是用安眠药，而是用认知行为疗法。治疗慢性失眠的最好方法。刚才咱们说到的6大睡眠阻力里，最难克服的是特殊的睡眠障碍。其中慢性失眠是最常见的睡眠障碍，也是被大家误解最多的。失眠了就要吃安眠药，这是一种很普遍的误解。事实的真相是，慢性失眠的首选治疗方法不是吃安眠药，而是认知行为治疗。认知行为疗法的英文缩写是 CBT， 失眠的英文首字母是 I， 因此失眠的认知行为治疗常常被称为 CBTI。 这个方法是用正确的睡眠认知和正确的行为来治疗失眠。我们想象这样一种场景，一个人过段时间准备参加一场重要面试，每天都很紧张，这让他睡眠情况变得不好，晚上常常睡不着，白天状态也很糟糕。但他最终靠实力拿下了面试，然而他的睡眠并没有好起来，失眠已经成为他生活的一部分，就像长在他身上一样。为什么烦心事已经过去了，失眠却还一直持续呢？答案是，我们很可能一直在用自己的行为努力地把失眠问题维持下去。这一句话有点抽象，我们举个例子。很多人发现自己晚上睡不着或者没睡够之后，可能会做一些补偿的行为，比如早早地躺在床上酝酿睡意，或者在床上玩手机。再比如，如果不用上班，早上就赖床。再比如，白天一有机会就往床上躺，找机会补觉。这些行为听起来是不是很耳熟？注意了，他们看起来非常合理，但却是错误的，正是他们维持了一个人的慢性失眠问题。医学上把这些行为叫做慢性失眠的维持因素。为什么会这样呢？
简单来说，就是一个人在床上醒着的时候太多了，时间一长，这种觉醒状态和床之间建立了新的条件反射，床等于清醒，而床和睡眠之间的连接会逐渐变弱。结果就是你明明已经很困很累了，可是只要一躺在床上就睡不着。睡眠医学把这种机制叫做条件性觉醒。科学界普遍认为，这种条件性觉醒正是慢性失眠的病因。这个机制能够解释很多现象，比如你能在客厅的沙发上睡着，但是一走进卧室就睡不着了，或者你出差在酒店里能睡着，回到家又睡不着。想要解决这个问题，最重要的就是切断床和清醒之间的连接，重新建立床和睡眠之间的连接。20世纪70年代初，睡眠医学界的前辈们就设计了一套行为指令，翻译过来一共有4句话：不困不上床，困了才上床。不要在卧室和床上做与睡觉无关的事情。如果入睡困难，不要硬躺，最好起床离开卧室，等到再次有困意时重新上床。不论昨晚睡了多久，早上固定时间起床。研究睡眠的科学家们也给我们提出了一个建议：晚上不要看时间。失眠的人睡不着，喜欢频繁地看时间，结果越看越着急，这其实会导致时间焦虑。我们可以把钟表这样的时间线索从卧室里请出去。如果你实在需要用手机定闹钟，最好手机网络关掉，并放在远离床头的地方，越远越好。你不需要知道自己几点睡，也不需要知道自己几点醒，只要闹钟没响，就接着踏实的睡觉。实验研究发现，这套方法非常有效，只要一个人能坚持下去，它发挥的作用还能长期持续。医学界给这个方法取了个名字，叫刺激控制疗法，英文缩写是 SCT。 到目前为止，很多国家的失眠指南里都很推荐刺激控制疗法。尽管这种认知行为治疗不能像安眠药那样立马起效，但一个人只需要坚持2到4周就能感受到它的作用，而且还能摆脱对安眠药的依赖。同样，关于慢性失眠，我们也总结了一段话，方便大家执行：不困不勉强睡，睡不着离开床，困了重新上床。睡觉不看时间，看了干着急。没睡好也要按时起，坚持即胜利。学完了行为认知疗法，我们还需要避免一些对睡觉的认识误区。消除这些误区，对帮助我们睡个好觉一样重要。避免睡觉的认识误区。关于保证好的睡眠，除了执行有效的帮助睡眠的方案外，我们还是需要避免一些对睡觉的认识误区的。最常见的误区有2个，一个是认为秒睡等于睡得好，另一个是以为打鼾就是睡得香。我们先说第一个，一个人从上床准备睡觉到进入睡眠，这段时间叫入睡潜伏期。入睡潜伏期有长有短，每个人的情况都不一样。一些人会羡慕那些倒头就睡的人，但其实睡得太快不等于睡得好。根据美国睡眠医学会的定义，如果一个成年人的睡眠潜伏期小于8分钟，意味着可能存在嗜睡的情况。睡眠医学里有一种疾病叫发作性睡病，患有这种病的人会在各种场合犯困，而且都是秒睡，平均睡眠潜伏期小于3分钟。导致这个的原因分2种。先说第一个原因，在现实中，如果一个成年人总能快速入睡，往往暗示着他平时欠了太多睡眠债。一个人平时总睡不够，熬夜加早起，就会处于欠睡的状态。欠得多了，身体会催人还债。只要有机会睡，身体就会让他以更快的速度睡着。这种欠睡情况比较容易辨别，我们大家稍微看一下自己的情况就明白了。还有一种情况，明明自己睡的时间很长，困了就睡，能自然醒，但白天还是频繁犯困，而且说睡就睡。这就意味着你晚上可能睡了一个假觉，虽然看起来睡得很香，
其实睡得很辛苦。睡眠时间充足，但睡眠质量很糟糕，其中最常见的原因就是严重的打鼾。这就要说到第二个误区了，打鼾不等于睡得香。我们知道，震动产生声音，鼾声也不例外。人睡着以后，咽喉部的肌肉相对会更松弛，气道比清醒时更狭窄。人呼吸的时候，气流通过狭窄的气道，让这些松弛的组织发生震动，就产生了鼾声。可以这么说，气道越狭窄，鼾声就越响。如果一个人睡觉打鼾，那就意味着他的上气道比较狭窄。如果狭窄到一定程度，呼吸气流严重受限，甚至会发生呼吸暂停和缺氧。这就好比一个人在睡觉，但是有一只手在掐住他的脖子。这种严重打鼾的情况叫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英文缩写 OSA， 危害非常大，需要尽早去医院规范治疗。如果 OSA 不治疗的话，会带来很多远期并发症，包括高血压、心肌梗死、心律失常、脑中风以及认知功能下降等。以高血压为例，2007年 Chest 杂志统计了一项数据，难治性高血压患者中有 71% 都存在 OSA。 这意味着，如果一个人已经在规范服用降压药，甚至服用了3种药物，可血压的情况还是没有改善，那就要评估下是不是患有 OSA 了。所以别羡慕别人沾枕头就能睡着，也不要追求快速入睡。秒睡从来就不是什么了不起的能力，它更可能意味着存在睡眠问题。换句话说，入睡慢别焦虑，入睡快别嘚瑟。当然，不是说所有入睡快的人都有睡眠问题，毕竟有大约 30% 健康的成年人平均睡眠潜伏期也会小于8分钟。也不是所有打鼾的人都会出现严重的呼吸暂停。那么，我们怎么知道自己快速入睡或者打鼾的情况是不是正常呢？最直观的方法就是看一个人白天的精神状态。如果用数学等式来表示，就是秒睡加白天犯困等于看医生，打鼾加白天状态差等于看医生。如果一个人存在上面2种情况中的一种，那患有 OSA 的可能性就会越大。这种情况建议最好去医院做一个确诊实验，这个实验名叫睡眠多导图检查。医生会通过数据来判断一个人是否有 OSA 以及严重程度。如果一个人只是单纯的打鼾，还没有严重到呼吸暂停的程度，对于这种情况，一般建议先改善生活方式。如果体重超标，就要减肥，尽量侧睡，并用木块或橡胶垫子垫在床角，让床头抬高10厘米左右。同时，睡前不要喝酒，并戒烟。如果一个人打鼾严重到频繁呼吸暂停，那又该怎么办呢？对于中度到重度的 OSA， 目前首选的治疗方法是持续气道正压通气。它的原理就是通过一个简易的呼吸机来让人的上气道维持一定的压力，避免塌陷。美国睡眠医学会推荐，所有被诊断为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的患者都可以优先尝试气道正压治疗。现在已有大量证据表明了，这种呼吸机对不同程度的 OSA 都可以发挥作用，还会带来很多好处，比如降低睡眠期间发生呼吸暂停的频率，减轻白天嗜睡，改善血压等等。现在市面上已经有了很多这样的机器，它们都可以根据情况自动给人一个最适合气压，把气道撑开。这种机器也比较小巧，可以放在旅行箱里，出差时都可以带上。习惯改善，睡眠就会改善。到这里，睡眠公式的精华内容就为你解读完了。我们最后做一个复习和总结。首先，睡不好，先别着急吃安眠药，把睡眠公式对照一遍，找到解开自己问题的钥匙。这个睡眠公式就是动力加节律减阻力等于好睡眠。第二，慢性失眠首选的方法不是安眠药，而是认知行为治疗。
我们可以记住这4句话：不困不勉强睡，睡不着离开床，困了重新上床。睡觉不看时间，看了干着急。没睡好也要按时早起，坚持即胜利。第3，入睡慢，不用慌，睡得快也未必好。如果一个人打鼾，这是在提示他气道狭窄。严重的狭窄会出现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需要尽早看医生。希望你早日拥有好睡眠。感谢观看天天读书会，这期的分享就到这里了。如果你觉得这期的内容有收获，别忘了分享给自己的家人或朋友。我们下期见。